奥迪A6车身嘎嘎响，车主遇到这个问题怎么办呢？我们先来听一下声音。在路面不平的情况下，车辆后部发出嘎嘎声。这个声音听起来很烦人，只要车身发生扭曲，就会发出嘎嘎的声音，像是车身某个铆接点没有铆接好。听声音来自后排座椅的内部，把表面的座椅拆掉，让驾驶舱和后备箱之间的阻隔板暴露出来。这是一个铝合金板，通过铆接连接到车身上，声音大概就是来自这个方位。当车辆在不平的路面上行驶时，车身会发生扭曲，阻隔板和车身之间有可能会产生位移，以至于发出嘎嘎的异响。决定在这个位置加一个铆钉，再试车。试车后故障完美解决。这个故障案例给大家提供一个借鉴，遇到类似问题不要慌，勇于尝试才能解决问题。认为这个视频有用的话，点赞收藏一下。